今天我们这里的风特别大，我估计马上要下暴雨了，所以我就把这个无尾鸡给带出来了。别人都说鸟的尾巴是来掌控飞行的方向的，现在看一下，没有尾巴的鸟在风里面飞得怎么样？就去这个山顶，现在已经是乌云密布，应该很快就要下雨了，所以我们还要跑快一点。顺便带一个瓶子，如果遇到可爱的小蚂蚱，我们把它带走。今天的这个风吹的，这个傻鸟都有点害怕了，嘿嘿嘿，不要怕。现在已经爬到半山腰了。上一次修剪茶园，这茶树现在光秃秃的，里面肯定没有鸟窝，但是这旁边的桂花树上面鸟窝特别多。路边就有一个，懒得看了。我担心马上要下暴雨，就在这个位置。好好表现，等一下给你搞蚂蚱吃。走。好像也没什么影响。再试一下。哎，的确有影响，他想回手回不了，这就是被风吹的。看一下，阻力太大了。我说给你抓蚂蚱，一定会给你抓，吃吧。哎，跑了，你这个笨蛋！嘿，逮到了，嘿嘿，还挺厉害的。我还以为跑了嘞。赶紧吃吧，吃完我们再飞一圈。吃饱了没，小伙子？别激动，吃饱了我们继续飞。哎，你在我手上干啥呀？这？哎，自己飞出去了。好激动啊！在这个风里面飞翔还是挺舒服的。这个雨还没有下，我又爬到山顶了，再试一下，一定要回来哦。再见，拜拜。好，走。哇，这个风越来越大了，它都快被吹掉了，但是还是飞得很稳。可以，再飞最后一圈，我们下山抓蚂蚱去吧。看着被风吹的，吹到山脚下了。降不下来了是吧？好，走，我们下山抓蚂蚱。差不多了，等一下下大暴雨了，它的这个凤冠都吹歪了。今天因为要下雨的原因，少抓几个，给它吃了我们就回去。又给你抓了一个好东西，吃吧。估计吃饱了。现在吃饱喝足，咱们是不是可以回家了？回不回去？回不回去？不回去我走了。回来之后接点水，给它洗个澡。也不知道谁在这里放了一点西瓜，直接被它给偷吃了。让它洗个澡吧。咋又来了一个偷吃的嘞？赶紧洗澡，走，洗澡你自己出去玩。哎，你还欺负3号，你反天了。这个3号太搞笑了，连8个都打不过。好了，你赶紧洗澡，洗完澡自己玩吧。今天就这样，再见了。